不像某些品牌的车，出问题了只会想着怎么去解决提出问题的人，支持者变成了受害者、诽谤者。好，来起动。好，柴油。这台现代车呢是静电维修发动机异响的问题，一回油的时候就有一个哒哒哒哒哒哒的异响。首先要考虑的呢就是检查一下它的缸壁有没有拉上。这款发动机呢有一个设计缺陷，就是缸壁内部没有活塞喷钩，没有机油润滑冷却，非常容易拉缸。现在我们就用内窥镜检查一下缸体内部，果然拉缸非常严重啊，缸壁严重磨损呀。4个缸整整齐齐全部拉完，现在就只有把发动机拆解开来做大修。现在缸盖拆开就非常的明显了，拉的非常的严重。4缸也是一样，1缸呢比其他3个缸稍微好一点，但是也是严重拉伤。好，现在整个发动机我们就分解开来了。活塞呢拉伤的也是非常的严重，活塞与缸壁摩擦产生了很多的铁粉，掉入到油底壳，然后机油泵又把它吸进去参与润滑，导致了大小瓦都有不同程度的拉伤。这款发动机不缺油不高温的情况下都会拉缸，主要原因呢就在这里。供油道上面它是留了位置装油嘴的，但是它没有装。少了这几个喷嘴以后，活塞与缸壁之间就缺少了机油的润滑与冷却。还有一个现象呢，缸盖里面还有这些轴，光亮有限，下半部分起轴这些油底壳里面直接就是黑漆漆一片。有没有人能解释一下这个是什么原因造成的？好，现在我们就把这个缸体重新弹缸，然后加装一套喷嘴，这些所有的零部件清洗干净，再把这些密封件、油封、易损件更换一下。4个缸的油孔开好，然后再装上一套机油喷嘴，装上4颗带指挥阀的螺丝，把它固定起来就搞定。现在我们就直接开始安装。这个车呢也是装配的上弹式的连杆，给你们表演一个徒手弹连杆，连杆全新的，装起来以后呢也是严丝合缝。活塞环自朝上，梯形口朝下。装完以后转动一下，看看有没有发卡的情况。箭头只朝1缸方向。
许世界就这样，我也还在路上，没有人能诉说。正时点呢就很好对了，进气链轮有色链接对点，排气链轮有色链接对点，两个链轮横杠平行，曲轴有色链接对点。现在这台发动机呢就装配完成了，经过试车也是一切正常。现在给你们检验一下，4档啊，好，加油，加油，好。现在这个声音呢就非常的丝滑了，发动机也是走得很平稳。到这里呢就维修完成了，内外清洗一下就可以出验了。按照厂家的标准改进的东西，基本上用到报废都不会有问题了。像这些车呢，就是有问题了，厂家会想着怎么去解决问题，怎么去改进。后期款的厂家都加装了，不像某些品牌的车出问题了，只会想着怎么去解决提出问题的人，支持者变成了受害者、诽谤者，其他的不敢多说了，家底薄啊。